早请到早下，欢迎收看今日1月11公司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咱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37个本土病例，46个带病入境的案例。即摆有3站群聚感染较废弃，包括伫新北市树林的电子厂移工的群聚感染，也有高雄的家庭内的群聚感染。另外，有一个是下关市的家庭群聚，目前遮的拢也毋知影感染源。国内新冠本土疫情持续咧拖，这昨摆是新增加37个本土病例，其中敢若有桃园阿旭新增加11例，是伫居家隔离的期间阴性转阳性确诊，其他26例主要是3个群聚案，包括新北树林的家庭药电子厂的移工增加15例，实际手册地店员增加1例，高雄的家庭群聚案新增加4例。值得注意的是，有新增加一件下关市的家庭群聚，有3姊妹仔伫过年期间聚餐，目前已经有6个人获得，感染源也在调查。无极有在家里，在高雄的家里的一个聚餐，等新年的一个团聚，有这个在苗栗的一个旅游。外界关心讲后个月入境检疫的时间要缩短的计划，敢是因为安尼出现变数？但是中讲第3档疫苗注射率爱达到5成，才会放定相关的规定。除非有很大的变化，那否则还是会照顺序来进行。那基本的一个大的方向，可能就是还要看疫苗的注射，尤其是第3剂的涵盖率。另外，指挥中心公布上新病毒基因定序的结果，高雄确诊的饮水人暗号19244，病毒基因序列是属于 Omicron BA.2，甲高雄港相关的个案，也有机场防疫人员的 BA.2序列是无共款，是属于第11条 Omicron 的传播链。宜兰大客群聚案。病毒基因定序是甲为美国入境的个案相换，遐若未厝中人医山的群聚案是甲为土耳其西班牙入境的个案较相共，毋过拢无法度找到明确的源头。遐若国内新冠疫苗第1档的注射率是82.02%，第2档是75.19%，基础加强社是0.74%，加强社是25.89%。记者综合报道。过年期间，亲戚50团圆食饭，造成家庭内的群聚感染，即马陆续得标。这个下关市的家庭群聚，伫高雄甲屏东都有案例。屏东的确诊者是伫潮州一间诊所的查某医生，因兜有5个姊妹仔，伫过年的时嘛有转去高雄的外家食饭，而且有斗阵去苗栗行村。因为确诊者内底嘛包括一个囡仔，所以高雄市政府伫今日是宣布讲，今日国校啊无要开学，延后到后礼拜12月14才开学。确诊者去过所在，拢要详细来消毒，尤其是潮州镇调营诊所，因为查查屏东新增加确诊者是这诊所医生，然后屏东县府是真小心，查查11赶紧在潮州镇中山公园成立检查站，呼吁初5到初8去过这间诊所的民众拢要来检查。到查查中昼为止，263位接触者，259位 PCR 是阴性，内底包含15位诊所的员工。确诊个案19431也是他们的。亲戚19440、441以及19468被框列为接触者，那经过采检后确诊。屏东这个福建科医师原生家庭排行第3，厝内底5个姊妹啊，过年期间家族组团10人到苗栗去佚佗，也去过高雄公山食饭。5姊妹啊内底大姐2个囡仔确诊，列做新北市的个案。福建科医师甲带斗阵的2个子女也确诊。这个起因是住伫高雄大寮的4姊上早确诊，家族被包列了后，陆续发现去围着，统计到查查，这个家族有6例确诊。跨县市的家族互相收的案件也引发中央烦恼。另外，高雄一个家庭互相收的新增加4例，包含甲大表兄斗阵出去佚佗的情侣2个人，也有各自厝内底人，只是这2条传播链也未查出感染源。现在跟屏东还有新北也在厘清，那到底它的这个感染源到底是从哪里来？感染源也唔知影，伊个至少有2个国小的囡仔去围着，要高雄开学日子出现变化。要保护我们的小朋友，所以在这个前提之下，在国小的部分，我们延至2月14号开学。市府为了保护无做疫苗的国小的囡仔，延后3天开学来观察状况，也强调家长若是有这个需要，会使请防疫的照顾假。不过国中甲高中是照常来开学。记者综合报道。
另外一个新的本土病例案例，这是嘉陵药公司伫新北市树南的厂区传出有移工确诊，赶紧采检1800多个员工，目前已经验出14个阳性。目前规间公司计共有15个人确诊。新北市政府即马有调查因的卡业，冒发出简讯，呼吁有收到信息的民众爱赶紧出来做体检。两帮大厂嘉陵药树南厂发生互相烧的感染，马上停工来消毒。初七开工迄天，一个女性移工出现发烧，头壳疼，去病院采检确诊。1800外位厂区甲工宿舍员工，即阵完成1762人的采检，有14个人 PCR 是阳性确诊，包含13个外籍移工甲一个住伫桃园的台籍员工，总计是有15人确诊。全部的移工，我们已经安排集中隔离了。同时，嘉联益的电子厂暂时停工，全厂清消。复工的时候要出阴性证明，才可以到公司来上班。新北市初步排除外籍移工宿舍管理的问题，强调几年前拢稽查过无问题。伊有嘉陵药在树南甲桃园拢有厂房，即阵等待基因定序，要来调查这个感染源。也公布这个女性移工去过所在，伊捌去过好事多新庄店、树南文化街的洗衫店、菜馆行甲迄个店。到好事多的这个部分呢，那我们已经在他的去的那一段时间，有发出了2063个简讯。我们也希望收到这些简讯的朋友们能够快筛。除了嘉陵药电子厂互相烧毁，新店一对兄妹啊，1月22到2月13去高雄、台中甲苗栗去佚佗，初时转来新北，两个人拢做过2档疫苗，初7出现发烧这症状，初8接到高雄阿姨确诊，有时家己快速检查了阳性，尾也去病院 PCR 也是阳性，因伫初4甲初6捌去坐过接温。这2位兄妹是有南部的旅游史，也有亲属的接触史，在新北的接触。这2位兄妹有3个，目前都在居家隔离采检当中。另外，新北市一间饮料店的店员的确诊，已经做过2档疫苗。初3、初4出现扫头壳痕，初9去病院采检 PCR 是阳性 ，CT 值21。活动范围拢伫10指，去过屈臣氏、麦当劳，抑个便利商店、全联甲工作的饮料店。初10新北市总共新增加17例本土的个案，感染源也伫调查。另外，新北一家4个人互相烧的案件，除了增加妹妹男朋友老母确诊以外，即阵无新的个案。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来关心，2018年10月份代替普悠玛列车败马意外，造成18人死亡，200外个乘客轻重伤。司机员尤振中被判4年半有期徒刑。3个前代替局长，也有调度员列车检查员、列车长甲当地的站长，计共有16个人涉案。严格检方经过调查了后，即嘛是认定讲，虽讲这个人有行政疏失，也是监督不周，也毋过无到过是电死做一个抗战，所以对这16个人做出无起诉处分。2018年代替普悠玛列车并车的事故造成重大伤亡。代替司机尤振中、综合调度总组的所长吴延庆、台铁局副总工程师刘灿宏等3个人被起诉。去年10月1审宣判，司机尤振中被认定无依照规定，家己甲 ADP 列车自动防护系统关起来，造成列车过弯时阵以140公里的速度进站，列车出轨败马，因此依照过失致死罪判尤振中4年半有期徒刑。另外2位是因为甲事故无相当因果关系判无罪。迄当阵一寡罹难者家属甲台铁产业工会批评，台铁油员拢无改善，那出代志全部拢撒互第一线人员。因为台铁的惯例都是这样子嘛，出了事情嘛就司机扛嘛，那高层是全部都没事啊，也无罪的嘛。今天的判决结果会让第一线的员工感觉这个结构性的问题好像都是出事的第一线基层要负责，那真正的问题并没有办法获得解决，弱势的员工会更没有保障。伫事后，代替各列车的供应商立项主要上诉主持会社，要求赔偿6.12亿。认为列车设计不良 ，ATP 远端监视系统无连线。台北地方法院审理了，认定普悠玛伫2014年就验收完成，
几多年来拢无发现问题。再加上台铁明明知影事故列车出代志进前就已经故障，所以判台铁败诉。进前包括3位曾任台铁局长范锡国、周永辉、陆基迪在内16位台铁人员无起诉。高检署第2遍审查再议了，认为范锡国、周永辉、陆基迪等16位台铁人员分别以再议无理由、部分再议无合法、不会再议，16个人拢无起诉确定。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去年4月份，台铁有一桩更较吃力、更较严重的事故，这是台铁的德鲁列车去弄崩坑，造成49个人过往，伤亡是更较惨重。行政院长苏贞昌昨下晡是甲罹难者的家属见面，在讨论台铁改革的议题。会后，家属是表示，院长有答应讲台铁一定会改革，也毋过并无讲时间表。树林野花，想到亲人也是感觉真艰苦。德鲁自强号败人的事故，几个罹难者的家属车站去行政院，甲院长苏贞昌面对面来对话。这10个月跟台铁沟通的过程中，我们窒碍难行，很多事情都无法推动。很谢谢今天苏院长，愿意聆听我们的心声。让我们提出的诉求才能有一点点的前进。那找苏贞昌，交通部长王国材嘛到现场听意见，看到台铁一直咧出代志，家属真关心台铁改革的进度，不过所以无看转型行动。院长有肯定这些诉求，但是在对于承诺部分，我们还是听不到明确的一个方向。8年的台铁，看伫家属的眼内，制度是硬冰冰，袂晓变巧，提出组织的改造、甲公开改革的基程等等的4大诉求。不过经过点外钟的对谈了后，虽然苏院长有答应要改革，不过家属讲行政院也未予因编考的时间表，敢若讲有持续咧沟通。转述一下院长在这一个过程里面，他开场的致辞，我要做这件事情，台铁改革的事情，请大家给我更大的动能。今天大家讲的这些话。就是给政府往后可以再改的部分来做。苏贞昌甲罹难者的家属会师的，而且答应讲会甲家属徛伫同一边，挂保证要来推动这个百年老店的改革。不过台铁的改革讲遐尔啊侪年，成果安怎，各界持续伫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在做伙关心天气，今日东北季风减弱，只是温度会回升，也毋过西半部熬大风，咱做伙来看温度。今日是透偏东风，水气有较减少，天气较稳定。伫遮方面的北部、东半部有地暂雨，各地早较凉冷。若今日透早的上低温是出现伫新竹，敢若11度9。日时的是各地温度会回升，而且会感觉较温暖。北部的高温有20度以上。若今仔日伫西半部、马祖云会较低，高大风会影响能见度。伫后礼拜，阁有方面的瓦近，后礼拜1到拜2，北部阁是湿湿冷冷寒寒的天气，低温存13度左右。咱来关心中苏大学研究团队去年中，因伫台中的乌日甲和平发现光点红狗虾。这款本地是伫中南美洲的红狗虾，体型只有一般的红狗虾1/3。虽讲是细细只，也毋过这款外来种是真强势。这嘛是咱台湾头摆发现。台中市的农业局已经咧加强防治。研究人员将白虾放伫虾群中，随风围起来攻击。另外一只白虾防止毒液激烈滚量。这款红色的狗虾看起来无啥物显目，说是头一摆伫台湾方发现外来种。光点小灰虾，那我们发现它是直接都住在这些樟树的这个树皮，然后它蔓延至少差不多那条路可能差不多快1公里以内都有小灰的存在。光点小灰虾的体型大约只有红灰虾的1/3，原产地伫中南美洲，侵略性强，会对垃圾使用切尖的特性。去年5到6月之间，伫台中的乌日甲和平2区发现，除了伫台湾是头一摆发现，也是东亚地区第一个风入侵的案例。最近的是夏威夷跟沙摩亚，那我们 DNA 的确定起来也，这2个地区都有它的可能性，所以现在目前为止，还在追台中地区附近已经遭到达应该是超过数千个点了，目前为止除了这2个地方都没有。研究人员将光点小灰虾放伫手内，虽然未主动咬人，也毋过因为属于杂食性，甲有强烈的排他性，就连同类的其他虾种也会加做食物来源，属于强势物种。
因为目前只有伫台中发现，农业局已经赶紧启动防治。近期紧急防治，1月份监测族群数量已有明显下降，本期将持续配合该校追踪。这项发现1月份也伫国内的通识期刊发表，因为目前无天敌，也无更较有优势的同类互相竞争。现阶段以药物来防治，1月份监测族群数量有下降，不过研究团队也是严密监控。若国民众发现，会当向台中市农业局通报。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为着要稳定餐饮业的继续，行政院顶一日有宣布讲，免扣进口黄豆的营业税等等，提出6大措施，要协助餐饮业也有做胖的、做糕仔饼这业者来控制成本。昨昏国内顶手的一寡供应商、大公司嘛已经答应讲，会配合政府的政策，拢袂起价。来关心中国时报，咱台湾刮刮乐是加拿大咧印的，他讲嘛影响刮刮乐进口来咱台湾。伫旧日过年过后，新版的新款的刮刮乐，恐惊爱等到2月底才通上市。业者即嘛是烦恼讲，等到2月底，这个新的刮刮乐上市，元宵拢过啊，销路会变歹，会影响生理。来关心联合报，中小学伫今仔日开学，也毋过即阵北部欠粮，农委会是拍算要先调鸡卵，互学校来用。若高雄市昨昏是宣布讲，国校要延后开学，会甲桃园的邮件共款，2月14才会开学。若其他的县市是伫今仔日拢照常开学，嘛会加强防疫。学校内底总共若有一个人确诊，安尼规学校就会停课停14天。来关心有一个住伫桃园的网友，伊伫网络顶头表示，伊去台北的店头食饭，刷到确诊者的脚只有顶塌，嘛接到通知讲伊爱隔离，不过因兜厝内环境就无合隔离的防疫规定，专项要求讲无开4万字去住防疫旅馆，这互伊听落是气噗噗。讲后摆安尼拢袂扫 QR code 好啊！毋过呢，桃园市政府是表示讲，这中午应该是误会，因为对1月份开始防隔离，互政府可能爱隔离14天的这民众，防疫旅馆的钱全部拢是政府来出。本土疫情细菌侪摆扩大，包括隔离的对象，有桃园的民众上网来发文，讲过年前到台北餐厅去食饭，3天了后，互通知甲确诊者去过相关的所在，必须爱来隔离，因为因兜无符合一人一宿一个卫生间，互要求爱自费4万里住防疫旅馆。后来伊看到卫福部公会的广告，问过相关单位去上踢来踢去。后来伊只好带着朋友，无人住来套房，省下这个费用。伊真生气，表示讲以后袂扫这个失联制咯。那如果说是有专案，或是有这个地方政府有特别申请，我们经过我们指挥中心同意的话，就是可以入住集中检疫所，那这个是可以公费。那至于其他的部分，就是由县市他们自己的安排。如果没有办法达成1人1室，那么必须在防疫旅馆居隔的民众，那么都是由市政府来这个支应防疫旅馆的费用。郑文灿是搁再讲，对1月起相关防疫旅馆的费用，14天的费用拢是由市府来支应。根据了解，这个网友并无问到市府合作的防疫旅馆，才会衍生4万里大的费用。不过，这摆网友讲以后不会扫失联制，不少人也表示赞成，就惊红包列来隔离。对，我也知道有人就会假装不刷这样子，就假装有动作，其实没有刷。袂啦，有你就要隔离啊，正常的代志啊。对吧？唔是讲为个人的，为大家好的。对了，扫失联制，大部分的民众认为也是有必要。若是甲确诊者捌去过相关的所在，家己也是店头才看到掌握这情况。桃园市卫生局补充，专案包的隔离拢是公费支出。这摆网友投诉应该是沟通出现问题，所以若是有相关的情况，应该向卫生局做清楚的询问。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4亿例，死亡人数是超过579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83例，目前咱台湾加强19376例。中国的病例超过10万例，日本是超过368万例，韩国这阵嘛已经超过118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7800万例，印度超过4200万例，巴西超过2600万例。
欧洲的国家伫英国，即阵是超过1800万例，法国已经超过2100万例。那香港的疫情即阵嘛愈来愈食力，大家拢加千外例。香港政府即马是佫提出佫较严格的限聚令，而且专家警告讲，准国疫情失控，安尼可能会害香港有60%的人拢去袂着。另外，伫日本即马已经宣布要延长防疫措施来控制疫情。那南韩是呼吁民众爱紧去注意风险。快速交通网的店外口人潮排到长，因为店家暗时啊关店了后，就要暂停营业。香港疫情大爆发，初到一天确诊1161例创下新高。香港政府下令为初10开始到24实施上严格的限制聚会令，包括餐厅要提早看疫苗通行证，一个桌啊上济2个人用餐，禁止无共家庭伫私人所在聚会，就连交通网甲宗教场所嘛爱关2礼拜。We can see infections are rising exponentially. And most likely, we're not going to be able to get case numbers down until there's a peak in infections. In other parts of the world, this has happened without much of an impact on the healthcare system. In Hong Kong, though, unfortunately, we don't have a very high vaccine coverage in our oldest adults. 有专家提出警告，未来2礼拜疫情若是继续失控，香港超过60%的人拢有可能患着病毒。疫情严重的，还有日本甲南韩。日本因为确诊的人多，医疗系统真吃力，包括东京的13个都县，原本实施防止脱开顶重点措施到13，在中央考虑之下，决定初10暗时全部甲期限延长到3月初6。另外，南韩因为初9迄一天确诊54122例，是疫情以来头一届一天超过5万例，互当局敦促民众赶紧注疫苗。 중증 환자와 사망자 중에 미접종자가 차지하는 비중이 절반을 넘어 시간이 갈수록 커지고 있습니다. 중증 사망 위험이 높은 미접종자와 특히 60세 이상 고령층의 감염을 최소화하는 데 南韩为顶礼拜开始检索防疫政策到20为止，要处理餐厅、卡拉 OK 这共用场所，要提供疫苗也是体检阴性的证明。暗时9点以后，嘛禁止在公共场所室内用餐，唔望阻止疫情。国际新闻的是董炳玉。再来关心国际局势，这是俄罗斯甲白俄罗斯伫乌克兰的边境，即马在进行联合军演，而且第2批大型海军的登陆舰嘛已经通过海峡驶入去乌海。 那新的外交会谈初10伫德国举行。上新的消息是，美国总统拜登即马已经要求伫乌克兰的美国公民要赶紧离开，而且佫警告讲，当地情势随时拢有可能会失控。俄罗斯甲白俄罗斯的军队在乌克兰边界为期10天的联合军事演习，初10开始来登场。演习的所在离乌克兰首都基辅只有离大约210公里。 俄国即摆出动3万名兵力 ，S-400地对空飞弹系统加侪只战斗机。俄罗斯参谋总长吉拉西莫夫亲身来到现场监督。俄国国防部的声明讲，演习主要内容是要来阻挡武器加弹药通过白俄罗斯的边界。另外一方面，俄罗斯的第2批大型的海军登陆舰，初9也通过这个博斯普鲁斯海峡进入乌海。 I think as we look at the preparation for these military exercises, again, we see this as certainly more of an escalatory, not a de-escalatory action. 俄罗斯甲北约盟国必须扩大军事部署的同时，新一轮的外交会谈，初10要在德国柏林召开。俄罗斯甲乌克兰的代表会沿用诺曼底的模式，伫德国甲法国的协商下解决彼此中间无共的意见。德国、法国两国过去捌伫2015年促成新明斯克协议，终结乌克兰东部大规模的军事冲突。不过真遗憾的是，协议确实无包含政治解决的方案，所以讲，互解决乌克兰东部冲突的努力限力僵局。2014年开始被派驻在顿内茨克前线，下年30岁乌克兰军官伊凡斯库托勒夫斯基最军队上，阁有一个兄弟，互射击手开枪拍死。伊心情真沉重，对媒体镜头讲到战争甲死亡对伊所造成的影响。Угнетает только в том плане, что она во мне обрывает какие-то там моральные струны. То есть я становлюсь черствее в некотором роде. Для некоторых людей банально становлюсь грубее как-то. То есть у меня очень резкий юмор. Почему? Ну, это опять-таки защитная реакция на экстремальные ситуации. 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秘鲁昨昏一台公车驶落山谷，因为地区偏远恶救，造成20个人死亡，33个人受伤。英国的王都
查尔斯王子国际为着新型冠状病毒肺炎，这是伊第2届机会着啊。目前已经取消所有行程、当地治疗甲隔离。来关心美国的物价直头抢悬，加上疫情滚价，疫情搁变严重。美国总统拜登上新的民调支持度剩4成。来关心去年底中国的企业甲入月光伫中国市经红色厂买起来，交易金额是超过美金14亿。啊，那民间团体即嘛是较烦恼讲，咱的技术敢会外漏泄漏出去，因此呼吁政府爱加强守法，准讲关键的技术要去中国设厂进前，应该拢爱事先提出申请。美中贸易战加上疫情扰乱全球供应链，车用的晶片严重欠缺，台湾半导体产业的实力甲产能也因此更加受到世界注目。特别是台积电在今年的一个合并营收，预计年增率将会从去年的18.53%，那么再度跃升扩增到今年的24到29%，那么甚至在未来几年的一个年复合增长率也会攀升到15到20%的一个区间。那台积电年增率继续红看好，其他 IC 产业，亲像联发科、日月光、甲第2线中小型业者，也因为有多元布局，订单逼量。不过去年底，中国铁路建工联合体甲日月光伫咧中国4间纺织厂拢买起来，交易嘅金额有14亿6千万美金。烦恼咱国嘅技术外流，影响供应链安全甲台美战略嘅互信关系。经济民主联合呼吁政府爱赶紧修法，要求台商要卖掉中国子公司的股权甲资产进前，对资本会当事后报备，拢着爱改做事前申请。经济部伫去年10月的时阵，就发现这个问题真严重，修法的草案到即马拢还未真正发布实施。经济部投审会表示，包括劳动部、陆委会这几年拢有加强维护国家安全，防止中国资金渗透。针对强化关键技术去到中国投资设厂合作的许可办法，因表示已经送到行政院，应该真紧就会有消息。记者阿明金、小桂林台北报道。来关心前总统马英九的办公室收到恐吓批，内容是写讲某阻碍香港人去台湾言我假死。另外，国民党的立委李桂敏的办公室嘛收到同款的恐吓批，拢是对香港寄过来的。目前警方正在调查。总统办公室收到恐吓信，会不会觉得害怕？面对镜头拍招呼，前总统马英九找到出席活动，心情轻松，亲像无予恐吓批影响心情，因为办公室找到收到恐吓批，内容讲唔通阻挡香港人前往台湾结果食死，也加注死人头壳炸弹顶大图，辜负2张香港纸钱。这信念上有大片红色的痕迹，那我们不清楚，它就是看起来有一点惊悚。我们第一时间也有跟总统报告，那总统就是请办公室同仁，就是最近出入都要注意安全。另外，国民党立委李桂敏也收到抹红漆的恐吓批，经过国民党细致讲话，写着恭贺香港时代革命，2张恐吓批共款署名何欢喜团队。这样子的恐吓信件能够直接送到这个国会来，然后威胁代表民意的这个民意代表，任何的一个对于台湾的政策不满的一个情况之下，这其实是执政党应该要立即解决的问题。也阁有恐吓批公告国民党阻挡香港人来台，李桂敏认为其中有误会。警方协报了后，分别为马英九、李桂敏收到的批，采集到7粒指纹，比对发现技术相同，将进一步比对，继续追查批的来源。该不妥邮件疑为国际信件，且在该邮件上面采获有指纹，也在比对中，并非针对个人所为之人身攻击。本分局目前已积极侦办中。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强调，国民党绝对声援香港人争取民主自由，希望警方尽速找出残害台湾民主的黑手。民进党团表示，马英九是国家下任元首，安全甲政治拢需要予国家保护，对唔知意图影响台湾安全的行为，拢应该铁查处分。记者综合报道。
即阵因为疫情的关系，加上欠工，咱全台湾真侪建案的施工的进度拢有去拖延着。伫高雄就有一个建商讲，因要延期交厝，来要求消费者搁互伊等2冬。消费者是不断向消保官申诉，嘛指控讲即个建商拢无愿意赔偿，态度大真硬。高雄市区这栋15楼的大楼才起到7楼，原底按算每年10月完工，煞有要有售厝的消费者，去年底接到通知，会延后2冬交厝。建商提出无条件延后交厝，若无爱就退回金项，完全无利息，消费者真不满。一切都是依照合约，你要不要房子的，就按照合约来赔偿；你要房子的，就是为延期的这段时间，你要给我们延迟利息。如果说连上，如果说仍然都不处理的话，我们就不排除说走法律诉讼的方式。写信是讲，甲伊共款的消费者有20外个，已经做自救会。共建商阁有另外一间建案，原底后个月要完工，目前敢若起到3楼。要有售厝的张小姐已经纳150万。他不可能1个月盖12楼，所以我们一定会被延期。然后我们要求是希望他可以依照合约来进行赔偿，而不是现在就是都完全没有回应。消费者不满建商的态度足硬。消费者保护协会律师认为，建商若无法度伫合约时间交厝，就要依规定超过1天算5%的利息，无就赔15%的违约金。缺工的问题是不会构成是不可归责于卖方的一些事由。卖方违约的情形，其实他应该要拿出诚意来跟消费者解决。针对指控，建商发出声明，因为疫情造成欠工欠料的环境，因嘛是受害者，会负责赶工交厝。记者邓家文、罗伟做高雄报道。那即阵北部有一寡所在拢买无卵，伫北投有民众去柑仔店要买卵，结果店员煞甲讲，爱其他物件买超过200块，才有资格去买1盒鸡卵。民众是感觉安尼无合理，转向警察报案。落来市场人来来去去，卖卵的店家煞无几间，加上欠卵，互民众想要买卵真困难。北投有民众找到杂货店买鸡卵，互员工讲需要先买200块的商品，民众感觉无合理，到警察局提告店家违反社会特殊维护法，提告该店家涉嫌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第68条强迫买卖的行为那个本分局长安派出所受理后，将尽速通知该店家负责人到案说明来厘清。店家门口放大告示，面壁写着卵量少，店内消费50块以上会当买10粒卵，消费200块以上会当买20粒。对人客提告，头家也发冤枉。唔是讲合理无合理，这大家看起我来夸张，卵少，你搞买物件人。搞买几百块的人无能通买，安尼讲对公平，大家公平，我点要生存呢。愿意上门的人客甘愿提钱出来，认为无买会当换一间。反正你嘛是爱买日用品啊，你的米嘛是爱煮啊，无差。这生理人就是一个要买，一个要卖嘛。若唔卖，你嘛无法度买；你若唔买，你嘛无法度卖啊。新北消保官王志武表示，强卖意思较像强卖推销，类似过去卖爱心笔。店家即种搭配卖的行为，若讲用公平会标准来检视，敢有违法，会伫店家无充足的市场力来认定，所以即种状况伫认定上有困难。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上头，咱镜头来屏东枋寮有一个介意宫庙文化的少年家，名叫做陈基文。伊摕宫庙的特色来做论文做研究，伊嘛用枋寮保安宫来做教具的模型，摕到全国比赛肯定。伊是希望会当甲在地传统文化推广，互更较侪人知影。缩小版的宫庙模型，真足看，阁真有路。这是枋寮在地青年陈基文亲手制作。介意宫庙文化的陈基文也注心推广，甚至将传统元素摕来做研究的论文主题。我读研究所的时候，就以我最喜欢的北市寮保安宫呢作为我论文的题目。陈基文为了推广家乡的宫庙特色和文化，以枋寮北势寮保安宫做主题设计教具，制作枋寮囡仔踅宫庙的模型教具，也得到全国教具制作比赛的特优奖。枋寮囡仔踅宫庙来作为这个主题的素材，那就是
我的初衷呢，就是要为了让我们的家乡的小朋友呢更认识北市寮保安宫，也更了解呢放白鹤的平安祭典。特别方这边吼，非常的来个赞扬，伊形成咱为咱保安宫吼，的这个文化，甲这白鹤戏吼，来发扬出去，将这作品来传承落吼，这下一代人吼看到。宫庙文化和传统工艺拢是台湾重要的在地特色。陈基文唔但真心介意，也亲身投入研究和推广，希望让传统特色文化继续传承，也让愈侪人认捌这的珍贵的文化资产。记者综合报道。食头路过日子，时间老长，一定爱拣家己介意的，安尼才有法度欢喜做，甘愿收。伫屏东县，即马屏东县政府有成立职业试探也有体验中心，是结合东港的一寡在地产业，提供予少年囡仔先去体验各行各业属农工商在做啥，嘛鼓励因加入在地产业，经营介意做的去做。大汉了后要靠啥物食清？头路甲兴趣敢有法度结合？自古以来，拢是每一个人会拄到的问题。为了让学生提早了解各行各业实际工作的内容，屏东县伫东港的东兴国中成立职业试探和体验中心，让学生透过模拟的场景体验工作的内容。他未来他个人的兴趣，坦白讲，在孩子的小时候都完全不知道。那等他到国中的阶段，或是在国小高年级，我们就开始适性教育，让他呢在培养各种兴趣，或是去做职场的探索摸索。英国职业学校到即卖的科技大学，培养出来的专业人才一直是社会中重要的角色。职业试探和体验中心，唔能提供学生囡仔事先认捌职业的机会。伫咧东兴国中这个中心，为着鼓励少年人加入在地产业。提供海事水产类、农渔产品加工类等等实际操作的课程。东港有很多的农渔产品，那么东港也有远洋的渔队，我们有很高深技术的水产养殖的技术。我们希望孩子来体验，能够让他了解我们在地的农渔产品，从产地到餐桌的整个形成的流程。甲学校无咧用的教室改做正经教室。政府毋忘利用各种特色的课程，让学生有机会知影各种行业敢是亲像因想的迄款。若是真正有介意，嘛当了解家己需要倒一寡能力，互未来进入社会路更加顺利。记者综合报道。另外消息来关心，去年伫高雄有国中老师因为维护囡仔上下课的交通安全，全被车弄掉。这件代志有引起社会关心甲讨论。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伫昨昏开记者会提出诉求，伊是认为讲老师的主要任务是照顾囡仔伫学校内底安全，若学校外口亲像交通维护、交通安全这部分，是应该交予更较专业、有训练过的义工，也是志工来做才对。去年底，高雄凤山国中一个老师伫执行交通道路工课的时，互装红灯的轿车拢甲分别，引起社会关注老师负担道路工课的议题。全高中车站开记者会表示，道路工课无应该交予老师来执行。不过，根据因对全国960间各中各小的调查，有9成学校道路工课是交予老师来做，甚至有3成6个学校学生嘛有参与。我记得在跟部长这边对谈的过程当中，部长认为说应该都没有学生来担任交通保护，但是事实上我们调查出来的一个数据，有高达3成6的一个学生仍然需要负责。学校老师每天站路口，最经常遇到的就是被驾驶人怒骂，或者是差一点碰撞这种险象环生的情形呢，其实是经常的在校园周边上演。全国总认为，老师的主要任务应该是照顾校园内底的学生，校外的道路工课应该交予义教人员来做，而且校园周边的道路嘛应该全面调查，设置相关的安全措施。透过这些的一个措施的一个改善，还需要人力的部分，应该是由义教或者是由中央跟地方政府共同负担。譬
聘请志工、义交等等的一个方式，然后要经过一定的一个相当的一个训练之后，那给予相当的一个保障。安置这样的一个人力。全国总认为，老师若是要参加渡河工课，应该以个人的身份加入受训练的志工团队。经记者的诉求，教育部伫记者接稿进前并无提出回应。渡河经期已经20冬瓜，全国总要求教育部甲相关的单位莫搁杀责任。记者郭根条随台北报道。新北市英歌的花亚博物馆，这2档拢有甲一寡学校合作，结合学校推广艺术教育。这届是互学生囡仔用今年生上好做主题来做一寡花亚作品。这作品即马当在展览，会展到3月底。这是我的作品，我叫它金壁虎。好型花仔的粗胚顶头画各种代表英歌特色的色水，这个作品是二桥国小的师生行大社区的古迹、建筑、历史等等了后所做的创作。我们这次选择的主轴就是一个轻旅行的概念，希望就是游客到莺歌来，然后从火车站出发，一路到老街的路上，从这些古迹跟历史建筑再去分析，找到每一个古迹的一个特色点的颜色。老师所提学习单拢是囡仔的观察记录，道博馆甲民间的文化创意基金会合作，招金门甲北台湾44间学校的学生彩绘穿挂行家乡的好年花仔，希望互囡仔接近艺术花仔，因的创作嘛会伫博物馆内展出。那这些小学生呢，运用校外教学的一个方式，结合他们的一个课程，先去做一个家乡色彩的一个收集跟踩踏，那等于是说去了解家乡的一个各式各样的颜色。道博馆表示，这项结合学校艺术课程的活动，唔是头家，希望学生认捌家乡的风土。博物馆嘛当更加亲近在地，唔那艺术家的创作通参展，学生嘛有机会。记者陈亚文徐凯新北报道。新竹县江南乡有一栋爬远的三合院，最近有人发现讲，这间厝的厝背顶是画出规片柑仔色的羊吊情花。真水是吸引真侪人专工走去翕相。一大片柑仔色的花，远远看过去，就亲像高压顶，大家想袂到，应该对土内底发出来的实物，奈在厝顶发甲遮尔啊旺。民众知影了后，专工来翕相。怎么会在荒废的古厝上面会长满了鲜花？结果来看之后，发现还真的蛮特别的。因为很特别，而且开得很均匀。每一朵花的感觉都觉得很可爱。专家表示，这款花叫做羊吊钟，别人讲不死鸟，原产地非洲，花期一冬一摆，会使开1-2个月。落地生根哈，其实种类有很多种类。那这种棒叶的不死鸟落地生根，它其实要能够长这么一大片，要有一些条件。那所以目前我们看到的这一片，它有这么大的一个壮观的景象，确实是难得的。这款实物本身生命力真强，真熬生炭，只要有一撮土就会当生长。不过每一摆生遮多在厝顶，确实真罕见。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再去看世界，来看因为疫情的关系，北韩对去年开始就封锁啊，所以外界即马拢唔知影，无法度了解北韩内部的状况。伫南韩即马有一个学者，伊的研究的方法是真特别，伊是专工走去离北韩上外的海墘啊去捡粪扫，伊想要对北韩来遮的粪扫顶头来了解北韩即马过了安怎。摕叶啊加茶啊，伫咧海沙坡详细标示北韩的粪扫。The waste is so diverse: food, beverages, snacks, medicines, cosmetics. It's like a little market here at the beach. 专门伫咧研究北韩的南韩学者蒋东元已经捡粪扫捡真久啊。这回伊来到离北韩只敢若4公里的延平岛，摕到北韩的冰淇淋包装袋啊、泡面的袋啊，还有官方的宣传单、各种的粪扫。为什么要捡这寡粪扫？蒋东元讲，北韩2020年边界封起了，伊就无法度去访问平壤，无法度知影当地消息，只好研究粪扫对产品的制造成分、生产日期、工厂的地址，会当了解北韩疫情的期间生产或者是进口倒一寡物件，了解社会变化。
During the Kim Jong-un era, North Korea has put more effort into package design. Not even North Korea can ignore the tastes and desires of its people. 若是让食到药的包装上好，就让知影北韩的医疗情形。不过，人民都高频对学者桥本所看法无同。Landmines also float around. You have no idea how much stuff comes from the north. So many products, even human corpses. 在过去一年，蒋东元冒着危险，收集100到1500件北韩的本所，伊对内面找线索，对本所观察北韩的经济，希望对这个神秘各方面的国家加一寡了解。公司新闻是婉玲编辑。世界真心实，若是讲到西班牙的订饭，真侪人可能会想到用海产的订饭，毋过其实正版的这出菜、这出料理，其实是无放海产，颠倒是放鸡肉、兔仔肉甲菜色这物件。去年西班牙订饭是摕到官方的认证，是正式加做西班牙文化资产的一部分，所以嘛已经规定正版的做法。若是讲到西班牙炖饭，真侪人想到的就是一卡大铁鼎，饭顶头菜满着虾啊、蛤蟆，一个海产，可能一个掺一寡配料像灌肠，不过这拢袂使叫做正统的西班牙炖饭。伫这卡大鼎顶头倒一寡醋干仔油，先炒鸡肉加兔仔肉，搁掺一寡青豆仔加白豆仔，自头到尾拢无加海产。总部赛展示的是组团4代正统西班牙炖饭，叫做巴耶亚。意思就是讲，伫咧煮炖饭的这卡大鼎。Si la llamas paella valenciana, le tienes que poner los ingredientes que realmente utilizamos allí. Y si la llamas de paella de marisco o como tú quieras llamarla, pues ya no está siendo infiel, pero si la llaman paella valenciana, para mí sí que está siendo infiel a la receta tradicional. 正统的西班牙炖饭是用瓦伦西亚这种较底的米，这种米较会酥汤，不过阁袂白开，食起来较会饱。不过，这么真侪餐厅的西班牙炖饭，拢无照这种食谱，当地人讲无传统的气味，较无爱。Entonces, si lo explican y le sacan la denominación de origen, creo que tendrían que poner unos ingredientes que siempre tienen que estar. 马来西亚驻地区政府伫去年10月认定这项料理是有文化价值的资产，予以特殊法律保护的地位。Me parece muy bien, porque si no le ponen chorizo y eso no es paella, que decir, la paella es si no es arroz con cosas o paella valenciana。有官方的认证，以后就会照正宗的食谱做，这当叫做是西班牙炖饭。透过手艺传承，或这道好食的料理会当一直传落去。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辑。关心环境，近期美国太空科技公司 SpaceX 发出上新的消息，讲伫2月初3时，用发射49粒卫星，毋过伫过长工就去互日头风暴算转去啊，即马敢剩9粒。专家嘛警告讲，未来这款日头的活动频率甲强度会愈来愈强。这是由波多黎各民众所翕的画面，看起来真浪漫的流星雨背后所代表着太空科技面临的重大灾害。外电引用专家的讲话指出，这是由太阳风暴放射的电磁波侵蚀地球大气层引起的卫星坠落事件。A powerful X-class flare like that can create long-lasting radiation storms, which can harm satellites, and even give airline passengers flying near the poles small radiation doses. X flares also have the potential to create global transmission problems and worldwide blackouts. 这也就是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甲各国太空研究机构密切监控太阳表面活动的原因。SpaceX 的计划是透过大批卫星的群组，提供无断的5G 行动网络服务，所以这算40粒卫星影响相当有限。颠倒是其他操作卫星的国家甲机构，伫未来几年太阳风暴渐渐升悬的期间，需要特别注意。公司新闻，徐家珍编译。天气报你知，今日只是温度会回升，北部高温有20度以上，有淡薄仔春天的感觉啊。暗过礼拜时有方面的瓦紧，所以后礼拜1甲拜2伫北部，佫会是湿湿冷冷较寒的天气，低温敢若剩13度，天气的变化不遮大。带乡亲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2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25度，
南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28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6度，上悬25度。大岛的温度是10度至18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去9点，咱再会。